哦，这不是我之前的婚摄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不认识你。你不认识我？你把我的婚礼拍得这么烂，你不认识我？我老婆拿到照片之后说要跟我离婚，问我为什么找这么 low 的摄影师，把她的脸拍得跟冷冻猪肉一样，你不认识我？